NBA 球星埃尔杰弗森北京时间31日在个人官网上证实，自己已同 CBA 劲旅新疆广汇男篮签约。我在 NBA 打了14年球，这种感觉很棒，但在职业生涯后期去中国打球也将会是一次不错的经历。33岁的他表示，杰弗森在 NBA 打了14个赛季，生涯场均 15.7 分 8.4 篮板。要说数据就是主力内线的实力，但是他在国内还是很有知名度，关键还是因为他曾经的最大对手是姚明。姚明确实怕杰弗森这种灵活型内线，这让杰弗森能够充分利用脚步在内线进攻和防守。也因为杰弗森对位姚明表现出色，这也传出了他打爆姚明的消息。杰弗森身高2米08，体重131公斤，他是 NBA 的一员内线猛将，有着姚明克星的美誉。杰弗森在巅峰期他场均可以砍下23分11篮板。杰弗森上赛季效力于 NBA 步行者队，在 13.4 分钟的上场时间内可以得到7分4个篮板。步行者队总经理普里查德在谈及杰弗森的离去时这样说道，我们与艾尔进行了很多对话，我们会想念他在球队里充当的角色，他是我们重要的球员，他的经验对我们很重要，他认为他还是有机会去海外多打几年的，加盟 CBA 新疆队这样的机会是不能错过的。不过选择来 CBA, 就保持竞技状态和打造身价来讲，艾尔杰弗森可能选错了，任何一个将 CBA 看成养老院的 NBA 球员都会失望而归。这里的竞争环境当然与 NBA 不可同日而语，但比赛风格也悄然发生改变，速度更快，对外线要求越来越高，真正在联盟中获得风生水起的外援，要么是得分能力超强的小个子，比如马上布鲁克斯，要么就是全能型内线选手。在内线最好的模板就是杰弗森的前任拉切，布拉切身材很高，体重很大，是传统中锋的身材，但技术特点他更像是一个全面的大前锋，喜欢拉到外线投射。杰弗森这种传统中锋当然会在内线给对手一阵射，但当对手一提速，在防守端的弊端就显现出来。所以放眼全联盟，没有几个球队真正聘请传统型外援中锋。如今的 CBA, 每到决定比赛的时刻通常也不会安排传统中锋在场。